那时候我就想，怎么样，人家讲三界惊到吼，怎么样能脱胎换骨，怎么样能改变家里的生计，所以就自己也很致命，说我不读了，我要赶快赚钱。姐姐当时想说，哈，你家几岁囡仔，你要一个人去台北？可是后来我听了她的想法之后，哎，这个囡仔有想法。那当然，姐姐自己也是那种有主见的人，所以就全力的支持她。各位好，欢迎来到大爱会客室，为您推荐的好戏《阿爸讲的话》。今仔日吼，咱林家吼非常的温馨温暖，因为咱的 Vicky 啊回到家来团圆了。我们邀请到三位来宾跟我们来聊一聊。首先呢，就是呢在剧中饰演美芝的，我们欢迎陈怡。主持人好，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陈怡。总算能心的爸爸，我们欢迎吴凡。主持人好，各位大爱热心的好朋友大家好。接下来邀请到我们的本尊林福全师兄。主持人好，全球大爱乡亲大家好。福全师兄，咱看第一集的时阵，同咱世界汉娜的时阵，你就安尼立志讲啊，我无爱读册，我想要来去做生理。讲真实的吼，无爱读册，这应该不是你心内真正的话，对无？确实的，因为跟我同年龄的，我阿姑的囡仔，啊，看他们过得那么美满，大家读书，我是头是真艰苦，无去读是真艰苦，无去读真艰苦。所以我觉得小小年纪十来岁吼，看到自己的家庭需要帮忙，我刚刚被自己的决定嘛就艰苦的。对，迄久都是看到同年龄这样的，因为路边生意。我小三年级，已经大概已经要决定，那时候老师已经在调查，你要不要升学，要不要考初中？那时候我心里都有数，因为我上面两个姐姐都那么辛苦，尤其我大姐，我一向都跟我的子女或是我的弟弟妹妹讲，谁都不可以得罪，就是大姐，因为我是在。身边看的最远最久那段时间都是我。那时候我就想，怎么样，人家讲三界惊到吼，怎么样能脱胎换骨，怎么样能改变家里的生计，所以就自己也很致命，说我不读了，我要赶快赚钱。但是吼，为着要读册唔读册这件代志，啊，更吼一个要嫁什么人的代志吼，因为爸爸好像在某一个时期，有一点不太能够完完全全的做主，对不对？后来还是被福全说服了吼，去做行李呀。对啦，伊就讲要到做行李啊，后来我就订一台车给伊，我一台大台，一台小台，结果拢未比我较好，伊还去促销。有影吼，迄当阵做生意的头脑得比爸爸较先进小块嘛。迄句就是讲，但我父亲我是非常，到现在我一直也愧疚他，因为带我很辛苦，他从没有去出国过，真的他的过程是很辛苦，我都看在眼里，所以在那个时段，我一下课就知道我父亲这个时段下午三四点，他的摊在哪里，我就跑到他那里去帮他忙。所以我在感受那几年，但已经决定，不没有办法去考试了，没有升学了，那一定是做父亲那个生意。其实那乡下以前有一句话讲，第一先，第二卖冰，嘿，迄真好赚卖冰是，我爸爸足好诶。一个口口啊，五零拢家己拍兵啊，家己。真的吼，这是传统的技艺呢吼，起码敢失传啊。失传不可，我都会印象，我拢家己行吼。你古买美军的五零粉，啊个美国的口口啊五零口口啊粉，啊在拉在行在拉，啊再去冰店啊做冰柜，伊个叫。胶胶啊，变顶起。老公擦边的，现在来了对不？好，那在剧当中呢，其实看到了那个三轮车。我们说师兄很会画图，来为我们解说一下这两台车的无同。我原早这个，我爸爸在用的是下面那台。下面这台，吼。现在在戏在搬那台，吼。这就一个脚踏车，侧面一个轮。嘿。那其实我是有顶面那台，佮加是那台。哎，你去问景这个戏啊，我会非常感恩这个，庞经理跟玉华师姐跟慧清，
他们还有这个我们艺文工作者在找，一直就找不到，找一个收藏六十年代就只有那台右边有的那这个车，那再找到就是现在都是非常非常这个 mini 的小的，会在百货公司展示用的，对，展示那种，那因为我们整个那个会载了很多货，我们还有棚架。哎，有棚架才不会让客人晒到东，我们东西也不会晒到，不会淋到雨。就是我们戏中可以看到说，爸爸一台啊，或转哪一台吼，去卖爸布卖迄个拖刀哥，拖刀哥。对，我们的陈怡吼，一直听到这个我们的福全师兄，心心念念就是非常非常感谢这个大姐，你自己在戏中就是饰演这个大姐。其实我们可以感受到你每一次出场的时候，那个嘴巴吼所讲的关心的，就阿爸啦、阿母啦、兄弟啦、兄妹啦，是不是？其实从福全师兄这样子形容自己的大姐，你已经早就可以感受到大姐那种疼爱弟弟妹妹。长姐如母的那一种情绪，其实好像真的是长姐如母嘛，因为毕竟年龄也是有落差。然后我还记得，就是福全要上台北的时候，他有来问大姐，讲我想要去做些那当替补。姐姐当时想说，哈，你家几岁囡仔，你要一个人去台北？可是后来我听了他的想法之后，哎，这个囡仔有想法。但当然，姐姐自己也是那种有主见的人，所以就全力的支持他。就是他是一个很可爱的孩子，真的是把他当自己的小孩一样在疼的。你自己啊，就是自己有兄弟姐妹类似这样子的感受吗？没有哎，因为我家我是哥仔伯仔，所以每一次在演戏的时候，我都会在想象说，哎，有兄弟姐妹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情感，什么样的感觉。但是又还好，因为我本身是读戏剧学校，自细汉就去。哎，够好比要得住学校，就很像军事化的教育一样，五六十个人就住一个大大的通铺，所以那个时候那段时间有比较感受到手足之情，就是跟同学在一起这样子。那给他买些夸的哈，父女终于是团圆的哈。我刚刚就以爸爸马西安呢，刀子嘴豆腐心。没看到那孙哦，过嘴了。哎，囡仔都已经生落来，咩啊？虽然这款对，其实伊就是一直。讲不出口，放不下那个身段呢、啊。其实心里面已经早就接受了。福全师兄，我们的大姐这样子，你因为你常常也会知道她好像没办法回娘家哈、哦。这个时间多久的时间？我大概有两年多，我很清楚，因为我弟妹差我年龄差很还有五六岁，所以妈妈有一些值得的能好吃的，都会我都玩好像一个。这个联络大使，我都会带过去。虽然我带一些东西去我姐姐那，那我姐姐总会再让我带更多的，偷偷再带回来。因为姐姐是想要回来，没有办法回来。那妈妈的立场又不方便去家里，因为爸爸一直交代。那时候我爸爸讲的话，没有人敢那个。即使我去，也是偷偷去。真的？对，有时候我的车。到他附近，我赶快想办法闪进去，我都是这样，因为我很自在啊，我都跑来跑去，我很自在、啊。那你知道，其实爸爸是很疼这个姐姐的哈，是没有错。刚刚发狠，叫你发狠的，爸爸来去讨款。真的也是不舍，因为姐姐是可以讲是爸爸左右手赚钱，我姐姐赚的钱比我爸爸还赚得多，因为她是一顾关姐姐行事也很靓丽，那很多生意都跑到。他说找我姐姐买，哦，他的生意相当好，那当然不舍，那么十八岁就没办法帮家里忙，啊，也不是爸爸非常满意的，但我爸爸不会是说，哎，他家里很有钱啊，我爸是重视这个年轻人的这个人品，他很重视这个人品。对，但是我觉得。让我至少今天看到这一集，其实一家的孩子都是非常的孝顺的。好，我们请大家明天继续收看我们的大爱剧场《阿爸共而为》，感恩三位今天的分享，感恩，感恩您收看今天大爱会客室，我们明天见。